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继续收看《生化危机3重置版》全剧情娱乐流程解说，我是310。我是317。好，那么欢迎库拉回来啊！之前是苹果客串了一期，那么这一期呢，还是回到这个固定组合。对，上一次是把那个公园，况且叫做公园广场那边干 完了，公哎，园，不，操！310，你这个发型是什么鬼？发型吧，也稍微换一换，对不对？大家都看一看。这个发型实在是太恶心了。上集应该叫做教堂前广场，教堂前广场。这他妈 OK，公园已经被阉割掉了，就不要再想公园两个字。好，这边就是吉尔，对吧？需要解毒。中毒了，帮主解毒。不是你这个什么枪法？象征性打打呀，是他太反硬正了还吗？是要，是的，没有，主要是手枪这个东西啊，它多打头，这个威力比较靠谱，打身上打得很慢。但是机我枪呢是反过来，这个是被说绊倒假了吗？摔，是的，被绊倒。这个机枪呢要尽量想办法打身上，因为这个打头容易打空。怎么说呢？这个机枪感觉在警察局拿了那个配件以后，还是比较逆天的。主要是机枪这个东西啊，它出不出硬直全看暴击。你这突突突突一梭子里面有一发暴击的话，画面会咚震一下，然后那个敌人会马上往后退，盾一下。然后那个卡洛斯的手枪，我感觉真的威力实在太小了。对，挺垃圾的。这个地方的话，除了墙角那个刚才在睡觉的那个敌人，我把他打醒了，那个敌人可以不打，其他人建议清干净，不然后面卡洛斯回来的时候会复活，然后后面吉尔还会再路过这个地方。还挺麻烦的，尽量清一清。然后这边有一个娃娃，这医个院三个娃娃，对医院的娃娃比较恶心啊，这个就错过了就有一个没垃有圾了。桶里的特别骚，对，这个剪辑语了，音的，哎，剪辑一下语音，这语个音非的这常个有有挺有意思，对非常有意思，他这可以个翻多译。调查几次。不带这个录音机的话，直接调查会触发多段对话。对，可以有很多次，不像之前前就是原始三代是吧？那个没有。他要学那个 Bard 的一声，对。太骚了，卡洛斯。这个发型就好很多了吗？那么，因为正经流程里面要打时间评价 S，所以说这种就不调查了，直接走人。这个地方好多好多人。这个右边那个趴窗户的可以不用管他，然后左边那个胖子照理说打倒以后就可以走了，如果图快的话，这里呢我还是求稳，把这个所有人都杀一下。这边最好是全部干掉，因为你后面还要再回来，对再吧？回来要开对面那个，对，磁卡那个门。哎，我觉得你这子弹有点浪费啊。验尸很重要的，好吧？不然打人不验尸就等于不打，等一会儿他们又回来不是你又复刚才活。那算验尸吗？对呀，验一下，多验两枪，稳。这个躺在床上的这个女尸体，打六枪，打头打六枪，手枪她就不会回来。你要打五枪，跟没打一样，她还是会扑你一下。你靠近的话，这边或者对吧？这个人也是装死的，最演关技都键的很是，高超对，啊，医院。这个娃娃太阴骚了，是吧？这个人他这个时候是不会复活的，但是你下一遍上来的时候带着钥匙上来，他就会复活。第一次来二楼呢，就主要一个目的就是赶紧跳下去，其他跳东下西都去，不用调查。对。对，然后吉奥来的时候再来拿一下，是吧？接下来还要再跳一次，好，这个枪是，托。对，这是好东西啊。枪托呢，这个性能影响不是特别明显，这个不如这个另外两个。最有用的是现在还没拿到的那个对，弹夹，是吧？双倍弹夹，对。这是防守战的神器。现在这个32发呢，稍微有点尴尬，打两个丧尸有点不太够。这边64发就可以打三个了。绕了一圈啊，然后再拿了钥匙上来继续探索。拿了钥匙再上来的话，这些门就可以开了。
这里看到存了一个自动存档，这说明事情不简单。有阴谋是吧？哎，这个这房是间是个存安档全房屋，间对。啊，主要是拿个文件，不然这个子弹我其实也不是特别想拿。对于卡洛斯来说，手枪子弹还是比较，对吧？有点浮云，主要是。没什么用。对，手枪子弹真心没啥用。包括防守战，你这个还是要想办法切手枪，在不是很紧张的时候切手枪打一打。全用机枪的话，会有点不太够的。然后这边提示，这个钥匙不见了，可能掉到那个，对，对吧？庭院了。哎，对，这就是陷下去的这个原因。好，然后这边的三个柜子，左边可以开，这边两个柜子也是左边可以开，呵呵，右边那个就不要开了。对，好，拿了卡以后就能去。拿到卡以后呢，这边就会遇到老朋友了。你看对，左上左角上有个自角，动存档，对，左上角有一个存档，好，你看到这个就，这个是向原始一代致敬，是吧？对，老生化。这个之前升三，老升三也是第一次在医院会遇到这个 Hunter 猎杀者。那个时候是贝塔这个红的，现在又改回绿的了。但是这次这个特别硬，它那个弱点在头部，打其他地方都没什么伤害。我记得那个原始弹在里面好像是有伽马的吧？对，有伽马，我们之前不是也在下水道打过那个伽马，在公园，那个是第一次遇到，在老深山里面第一次遇到的是公园，也是有一只必杀直接吞的。这个猎杀者的话，卡洛斯打就是防反，而且要两次，第一次会把他打翻，这个时候你不方便连，第二次他就会站在那边让你打。这个在这么紧张的时候，我打的时候基本上不敢去用防反。不敢用防反的话，你就会浪费很多子弹，因为你打不到他头，他老晃来晃去，晃来晃去，对，左蹦右跳，然后还前后闪避，特别骚。然后这边就是那个双弹夹是吧？93，对，密码是93，这个密码等会儿才能拿到，但是我们这里反正都已经知道了，就开掉。双弹夹，弹夹记得要子弹打完再用哦。这里刷一下卡，背后刷的敌人呢，本来是可以不去管他们，直接走，但因为是，这个地方也不来了。对，但是里面他妈有个娃娃，对，而且是一个非常阴骚的娃娃。对，所以只能干掉了。这边人有四个，我们一般拿是通过 RPG 来拿的，哦，是吧？好也不知道在什么位置，直接一炮轰过去。叮咚，弹了一下。哎，你这样310，我觉得你这么浪费子弹的话，后期。没问题，你要相信。要是有问题，这局就不会录下来了。跟你说，在这个非常阴骚的角落，超阴骚啊！这应该是本作最阴骚的一个啊。然后路过这个女的就不要去管她了，那个绿草不要了，这个子弹捡上走人。下次应该就不会再来了嘛，对吧？对对，本着这个原则好。然后看到这个病房啊，这个病房里面很热这闹。个 这个时候呢，因为我们之前把警察局捡的一颗手雷在警察局的浴室里面用掉了，所以这个地方是没有手雷。如果你想让手雷一炸二的话，建议先到楼下去这个手术室里拿一下这个手雷。对，哎，我因这里面就不为拿了。把门开一丢丢，对吧？然后一啊，颗手雷进去。对，是可以一炸二的，但是炸不死，五几枪。这那你边呢，这我怎么们办？两个闪光。哦。我操！就是要小心他这个突刺啊，这个突刺他距离远，而且做这个动作很快。之前第一次遇到他的时候，我就是开打之前往前走了2步，啊，这个直接上来升龙拳，两颗两一个下闪来，光弹都扔了，但是他妈都受伤了，惨。抓紧跑吧，也是抓脸紧跑吧，黑，这边这赶紧边走。也不会再来了。拿了最重要的是拿了这个磁带是吧？对，磁带拿走就好了。这个猎，这边还有一个，赶紧跳楼。我记得最原始的三代是直接把录音机拿到手的，对吧？对，不需要组合。对，但是老深山里面拿那个疫苗很烦的，要上楼去解个谜，对不对？推那个箱子，推成对，对称，对吧？然后拿一个小瓶，然后再到地下再去拿 E3A 那个解谜。反正以前医院也有好多解谜，这次呢就只剩下这个磁带了，对，拿完磁磁带带加去钥建匙，了，对，建了那个 bar 的，就，基本就是拿钥匙开门，拿钥匙开门这样的流程，没有解谜的。
这个手术室一定要进来。手术室 是分支，但是一定要进来，这边东西太多了。没想到手术室里面有这么多 重装备是吧？补给。看来美国这个医患关系也不太好。好，这一个闪光定住他们，就直接走了，不要打。掉了个手枪子弹，不要了。对，手枪子弹真的对卡洛斯来说真的很浮云，因为他那把散弹那个机枪还是比较猛的。大多数时候还是用机枪。好，磁带和录音机组合就可以进这个门。OK， 在这个手术室里面还拿到，对，为什么他这个声音就可以开门了，是吧？哎，声纹呀。这边剪辑一下，让他把话说说完。正经打流程，我们就直接门开就直接进去了。对，听一下这个 Nathaniel Bard 的骚话连篇。结果进去以后，对吧？对，一句话都说不出来。And polish my shoes. Yes, sir. I bet you know a lot about polishing, don't you? Now fuck off and don't say a word to anyone. 哎，总算说完了。嗯哼。Wow, what a douche. The best biologist you'll ever meet. 这里正经完了就直接开门走人，他这个录音马上就不放，而且这个录音机可以扔掉了。OK， 好，看看啪的一声，发现拽的不行。被爆头，拽的不行，被爆头，死了，被射杀的啊！关键的是，对。这个 Tyrell 对吧？未卜先知。嗯。让巴的医生这个留下了最后的遗产。嗯。Restore some small shred of honor to my name. All of Raccoon City's suffering began with the release of a biological weapon known as the T-virus. 哎，这个头越看越……分头。你今天没有看苹果的直播那个油光光的？啊，我看了，那全部最低，我的直接老生化了。OK， 好，发现有人来了，是吧？嗯，对，你这个也是新增的，就是通过巴尔的医生的口来描述这个事情的真相。以前的话，卡罗斯也没有知道那么多东西，都是靠这个捡文件。捡文件的时候，你也不会有什么反应，和这种剧情演出不一样。但是还有个问题，他在这儿怎么被枪杀的，是吧？嗯，就是那个尼古拉先来了喽，然后门后面。那个门怎么开的？门就很骚，尼古拉爬通风管道进来的。哎，老早就说过了，你们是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对，作为佣兵、okay. 也不知道在为谁卖命。嗯，反正有钱就行。把电脑敲碎了，门开了。对，这个是调试这个家用电器的一个常见的方法。坏掉怎么办？拍两下就好。好。卡都出了，吹一吹。OK， 赶快回去救吉尔。嗯，走之前不要忘记把文件拿。不是，这个 Terra 也挺猛的，对吧？一路跟随主角，一直杀到最后，哇！对，这边这个 Hunter 呢，你直接跑掉的，最后进门那一瞬间有一点点运气成分，有时候会可能捞到你。你要想求稳呢，就扔个闪光，我这里就哎危险。好，这里的话你之前清干净了，这儿就不会有人站起来挡你路。不过刚才那个亨特尔，追不进来，我每次玩的时候都会被吓一跳。嗯，那个位置。OK， 打上，给他插一下。这个像以前原始三代的销魂的声音。其实我觉得这也蛮不科学的，吉尔在那边已经过了半天多了，对吧？嗯，
然后在这个时候打疫苗还有用吗？对啊，我也在想这个问题。这是不是应该打血清啊？为了剧情而剧情。嗯，我觉得这个狂犬病的话，被咬的多了要打这个免疫球蛋白的。嗯，打那个疫苗已经没用了。对，因为我看他被追踪者伤了以后是半天以后卡洛斯才感染。对对对对，半天以后。哦，这个小飞哥挺厉害的，对吧？对，受了一点伤。不像主角是完全无伤，虽然我刚才进来就看小电影受伤了，没有电影，只有音频，只有音频。Raccoon City will be completely destroyed in a missile strike. All residents capable of rational thought are urged to evacuate. 保有理智的市民尽快逃离。这没有几个，也不知道怎么逃离，两条腿。There's still people in the city. You think Uncle Sam gives a shit? Fuck. Here they come. 是你把敌人引到这儿来的？对。是你小子把敌人带过来的。好，这边的话有一个挖，不过就不要了。嗯，这个防守站它那个补给还是挺多的。嗯，对，子弹是应该是够的，只要你不要太挥霍。你那小黑哥这玩电脑玩得很溜，哪个都能黑，各种系统，不会是小黑哥，什么系统都能黑。这边的话，趁他们进来之前，对，先把所有的东西捡了。啊，这边这个窗子弹捡，右边那个窗的子弹我还不着急捡，因为现在有点捡不下来。嗯，打掉一点再说。然后这边是有人多的时候，对，是有两个电箱好像。对，那边那个角落还有一个。对，靠门的时候，如果他们锤门，你这边又应付不过来，哎呦，应付不过来的话呢，就垫一下，然后让他们先消停一下。我看过一个。就网上说，好像他的敌人是分两种，一种是来扑你的，对吧？还有一种是直接还有人是找门口的，对，扒箱子去的。哎，正好趁这时间，对吧？消磨掉一点手枪子弹。像这种时候，就是场中没有人的时候啊，就多用手枪。啊，等到有人多了，就不要用手枪了，来不及打。对，他这个。Normal 难度下抱一下啃一下还是很刺激。嗯，这是已经专家难度，不是 Normal。哦，对，专家难度。不太 Normal。一口黄应该是，第二口就红了。有时候被二连那种 Hunter 那种唰唰两刀直接跪。吃一个。反正一会儿那个房间里还有一个娃哈哈好像。嗯，就这就有，你看我刚一直没捡，每次我都没捡。后面那个房间也有。这旁边。里面有棵绿草，那个开开的房间有个绿草。这个怎么说呢？这一场战斗的话，还是注意多游走。你要打左边窗口呢，尽量怼到左边去打，这样的话离右边进来的时候离你比较远，来得及反应。你不要打左边，然后往后退，退到右边，然后就被背后抱过来了，对吧？对。你看，这就两种敌人，一种是去对吧？对，一种找你，一种找他。哎哦，这边出发，关灯进入第二阶段。哎，这边给他留一颗雷吧。对对，这个地方呢，手术室那颗雷就可以用上了，刚好炸掉。如果你手术室里拿着那颗雷之前用掉了，也不要紧。这里你顶着门跑，他破门的时候你进去，然后把这边两个雷剪掉，转身扔一颗。对，操作得当也是可以。啊，这边还给个包，有点奇怪，都打完了，卡洛斯最后一段了，还要给个包。也不知道给他干嘛的，这个对我以前基本上前面几遍也没捡不捡都行的呀。对，因为他怕你这边，怕你这边补给捡不下了吧？我觉得是设计者他有点强迫症，他一看这卡洛斯捡到的包不能是奇数，一定要是偶数。下面那个矩形不完整了呀。嗯。好，再把这边搜刮一下是吧？哎，对，差不多时间跟这边搜刮一下。你看这个子弹还300多呢。400多吧，稳的不行。这个 Hunter 进来，这个里面那个灯开不开无所谓，但是里面的投掷物比较难，因为等会还有 Hunter。最关键的就是看两个 Hunter 怎么打。对，就两颗雷，没什么好看。主要是这个你不要被其他敌人这个吸引了仇恨，对，然后没看到他们进来，那就很尴尬。这边这个泰瑞尔会说，这个快搞完了是吧？对，这个时候你要小心了。这边会连续刷几个这个寄生虫感染的丧尸，然后你看我这边看了一下这个雷的位置，
还是在右边。来了，这边这个远处那个机身丧尸都进来了以后，就要注意要扔雷了，就从正前方这个窗口会刷一个 hunter， 而且他是直接跳进来就找你们，动作特别快。对，他跳进来以后直接往你这儿奔，没有任何 pose， 可以用定一定他们的这个，定一定他们，然后准备打这个 hunter。关键就是这边给的投掷物多，所以对，好来了。看他跑得非常快，还好没被他升龙拳升到。对，跑得还是非常非常快的，一定要。你也晚了，提前看，提前扔。对，我有点犹豫，右边那个被定住了，要不要打？不打呢，好像场上没人；然后打呢，又怕左边这突然进来又来不及。还好有惊无险。我有右边又来了，听这声音很近。这种就是二连扑，两连扑啊，专家难度二连扑。这边就不防反，这种丧尸缓缓倒下，如果你离它太近的话，会有一个硬直的，它虽然不会咬你，但是会耽误不少时间，还是要小心点。这个就是第三最后一个阶段了。对，最后一个阶段的话，你这边有一个自动存档点，你可以这个就是也不是在这个阶段嘛，就是破门这个叫就这个地方拿炸弹的地方，你不要去拿它，不要去装它，然后呢不断在这个 checkpoint retry， 这样就可以刷那个手枪和机枪的杀敌数。对，这个最多是可以把那个，如果你后期去杀的话，就直接可以把这些人全部杀完，杀的只剩贴图。反正你打到子弹打完，然后就独挡，然后反复如此操作以后呢，就可以这个换到大量通关以后的点数，早日入手火箭筒，然后挑战这个多周目的成就。这里要打呢，正常打的话就装完这个炸弹以后，一个闪光加一个雷，或者两个闪光，或者一个闪光加这个电枪牵制都可以，反正三十秒很容易就拖过了。对，因为来看一下老生化啊，老生化的这个医院也是被炸掉，但是不太一样。这个是出来的时候突然发现不对，突然发现拿完疫苗，突然发现一楼被装了炸弹，而且只有七秒，对，时间很短，门就在旁边。这个就应该是尼古拉，估计坏事反正都是尼古拉，装了一个炸弹想阴。不太一样的呢是这个老生三里面医院直接整个炸掉了，对，整个没了。这次重置呢没有那么大破坏力，只是炸断了一根这个门厅的柱子，对，而且柱子恰好倒向了这个丧尸的方向，有点厉害。这里的补给呢通通都不用了，因为这卡洛斯的桥段已经 对卡洛斯桥段已经结束了。Vaccine's a real deal. Good. You going somewhere? You damn right. What do you think you're gonna do? Whole city's about to be microwaved. Come on, man. 通知政府。Tell them we found the cure. You stall for time. 不解药没了吗？解药不是地下室还有了吗？他怎么说？那他怎么去地下室呢？对，这就是问题所在。卡洛斯他不会开锁啊，这个开锁铁丝、开锁器在吉尔这里。他是直接走地下？他地下应该是开了一下门，发现开不开，怎么办呢？那不四处逛一逛，哪里躲一躲？不是他那个窝一会儿。对他这个什么，直接过来开门。他这个枪对吧？干什么呢？直接把锁打了不就行了吗？对吧？对，结束了，我们通关了。这一段我感觉做的有些莫名其妙。让你体会一下这个。饱受这个精神折磨的吉尔，每天他妈都在做噩梦。跟游戏开头那段噩梦其实也是有所呼应。这次是真的醒来。刚才这个醒来就感觉色调有点怪怪的。肯定不太对。这时候应该已经是10月1号了。
马上开始报那个十月一号了。这样就比较合理嘛，对吧？原来那个老神三，因为卡洛斯吉尔受伤了以后，在旁边等了两天，等他醒来再去找疫苗，太智障了。这个就比较合理，你打完疫苗以后呢，恢复一天，对吧？刚好醒来，非常合理。上午十二点，上午十二点，这个应该是十二点 AM， 应该就是凌晨了，对吧？不是这个下午十二点，就是中午。不是，外面好像是晚上，外面好像很亮的样子。没有，那就是啊，10月1号凌晨逃出去的嘛。这里这个3连发手枪拿一下，新武器。这个我们把这个原来那把手枪子弹打一打，可以扔掉。小黑客在外面玩了一天，一夜的电脑，玩了一天电脑，对，我也想这么说，身上都是血。而且他这个血还不带干的，照理说一天的话都已经发黑了。是、啊，可能是这个玩王者荣耀的队友太菜了，妈气得吐血。哎，你这个人身都是。没毛病，没毛病。好，这边关键的是，对吧？吉尔说：“你他妈别小看我。”对，卡洛斯妈连开锁都不会，还救屁救，还不是靠老娘自己干。这里的话，对，清完了全死光了。这里如果那个墙角那个胖子就是在睡觉那个人，你不去把他打醒呢，这个胖子会刷在这个门口。你当然这个喷子喷一发也就可以了，没有什么问题。吉尔回来，吉尔这边对，就最关键的火力猛多了，就是一把沙鹰，其他的都是蛮力浮云。对，这边的话，因为本来呢就从右边直接转，就这下一关就是地下设施了，但是呢这里还是要到医院搜刮一下。一方面是为了这个麦林和麦林蛋，另外一方面呢也是为了这个开箱的这个成就，还差几个箱子。其实最关键的是他有一个房间里的那个柜子里边有十几发的散弹。对，十二发散弹，然后有一个柜子是6个榴弹、还有2个柜子分别是好像3发还是4发。对，这个还是有必要去补充一下。对，你刚才那个也是弹药粉壁啊，直接搜刮掉就可以了。特别绕的我这边就不拿了，然后还是比较顺路的，或者说报酬比较好的就拿一下。这个 Hunter 猎杀者也不用慌啊，吉尔这个火力根本绰绰有余，对吧？直接爆裂弹啪啪2发就死了，里面开会的那堆也都死了。卡洛斯看一下是6发爆破，这个、又可以机枪打那个确实是太慢。所以说这个卡洛斯的武器根本就不行，你看看这样，军火女王，对，重武器都是。哎，这个医院基本上可以踏平没有问题，但是我不会每个房间都去，比如说二楼那个存档那个房间我就肯定不会去，然后病房那个房间也不会去。对，还有很进来看，就这个房间啊，你这个房间有这个是必来的，就是12发散弹。散弹但是有3个会复活，分别是这个还有这个战斗、先给他们补上以后填上子弹，这边刚好再把12发拿上，然后这个开始工具也差不多了。这边如果之前漏掉文件的话还可以过来补，包括漏掉娃娃也可以补。总之就是吉尔醒了以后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是吧？对。好，这边会刷一个 Hunter 门，等着。这边想闪没闪出来。这个榴弹它这个打完一发以后，它有个上弹的硬直，还挺长的，要小心一点。这个就是，对，刚才这个房间有一个没开的锁，把它开掉。然后背后那两个 Hunter 的那个房间就不要进去了，里面有个炸药 A， 但是你要把那两个 Hunter 都打死，有点亏。这个马格南拿掉，这个开锁铁丝就可以，开锁器就可以扔掉，终于可以扔掉。对，那么就是开锁带到现在，对，开锁的成就就应该对，已经拿到了。这个时候你应该弹奖杯了，然后从这边钻过去是拿沙鹰。这个卡洛斯太壮了，对，关键是这个地方之前爬不过去，就跟以前三代的那个推那个大钟一样，对吧？对对对，那个吉尔推不动，叫卡洛斯来推，一样，算是一个小小的分支，但是这个拿的东西。重量级，对，这个还是很有必要拿这个东西。
然后的话就差不多可以回去了。就要去那个还有一个病房啊，就是之前那个非常猥琐的那个娃娃，那里会刷一个大火药，但是我也不要拿的，因为反正子弹够了。时间来不及，对吧？对，时间更重要一点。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一个是你要完成成就，还有是关键是麦琳，对吧？嗯，麦琳也是成就之一哦。嗯，啊，全武器也是个奖杯。对，全武器，全配件。对，我全武器、全配件、全开锁。对，我一周目的时候是少拿了一个武器配件，是在那个地下室少拿的，散弹的那个。啊、对对，那个散弹那个快速上弹器，对，蛮阴骚的。嗯，这边我回来拿了一个绿草，其实不用回来的，也就浪费了大概十秒钟。嗯，在后面那个地下室，我这边受了伤， 有点难受。地下室下面有。后面电梯那儿有一个，这边看一下这个文件，一共九个文件，医院里九个文件，三个娃娃，然后可以走人了。这里应该是有一个箱子，对。对，那里面掉东西好像是大多数时候是手枪子弹，这些木箱子有的是随机的，有时候给你掉这个绿草，有时候给你掉子弹。哦，这边下来的话，弹药粉币不要忘记拿。对，非常猥琐的一个角落。这个就是前座没有的，对吧？对。现在开始传新的场景，把这边娃娃打掉，这个娃娃是算在地下设施里的。然后他们都说这个是以前二代的时候就做好的啊。你看这个红蓝电池组是不是有点眼熟呢？嗯，这边这个之前那把老手枪可以退役了，你不要给它上弹了，直接放到箱子就行。手枪子弹这里有够，手枪子弹咱们这个流程打到最后子弹会多好多，说明这个之前规划上还是稍微太那个保守了，太谨慎，太保守了。对，你看这里边有一个这个绿草，等这个电梯的时候就吃一下就可以了。刚才浪费了，还特地跑回去捡那个绿草。好，那么这一段呢，差不多就到这儿了。下一段就是地下设施加这个母巢二号的通关，基本上一期可以解决战斗。最后一个包包。好，这边存个档，那么最后看一下这个收集进度啊。这次攻略就到这儿。这边应该谈了不少成就了。对，好多，包括一石二鸟也打开了，解锁了。这边的话，一个是武器全拿了，配件还差两个。对，一个散弹，一个麦琳嘛，对吧？对，啊，文件44，娃娃17，开锁全部解锁。OK， 那么下期再见。下期再见。